你为什么哭这么伤心？因为我离开了妈妈的肚肚。离开妈妈的肚肚，为什么要哭呢？因为我喜欢妈妈肚肚里的温暖。你想对宝宝说点啥？哎，长得可爱。你想跟你老婆说点啥？爱死我老婆了。你是谁？我在哪？我要找妈妈。你想对宝宝说点啥？哎，长得可爱。你想跟你老婆说点啥？爱死我老婆了。